Subaru W R X 安装 M S T 的进气套件、雨管组以及香菇头，还有隔热罩。首先，先来拆除上方的空气盒以及进气导管。再来将空气盒以及内侧的软管、塑胶管连接到涡轮器汽车的管路，通通一并的来做拆卸。好，现在全数都已经完成拆卸。首先要先进行组装的，就是将原厂的离合器来移至旅管处。旅管这里有一个离合器专用的转接座，直接来把它移过来。MST 以及原厂的比对相对位置。再来取配件包的六角小螺丝，再来就可以连接流浪器的延长线。先连接，待会再来做安装。现在铝合金管路的部分已经着装完成，接下来就剩下下侧，要由下侧来安装。然后最后上侧的部分还有香菇头来进行组装。再来，现在车子顶起来，要将相互板来做拆卸。卸下后就可以看到最后的细胶连接管，再将它安装上。